民调第一，温动算，立卡问，是现在候选人最怕听到的一句话。民进党大台南市议员候选人郭国文15日上午就召开记者会，针对外界传言他是党内民调第一，提出澄清。就是选情越到后面的时候，其实这种谣言的杀伤越大。那谣言的杀伤对新人来说，哈，其实是最没有办法承受的。因为最近哈，我在我的干部有跟我反映，然后本人我有听到，就是说，那我们同样阵营的市长后援会的体系的人哈，就对外说哈，有一份所谓的民调是县党部所委托的。而这民调数字显示出来说，我是党内的第一，那我曾经也去求证过我们政主委，那政主委他因此否认，他说没有任何的民调。民进党在永康区提名三人，因郭国文的形象及能力都相当不错，让同党候选人倍感压力。郭国文以上次总统大选的得票率分析，认为民进党在永康区有当选三席的空间。我们基本上三个人选上的票也是够的，因为月月可以超过3万没有问题。不过选票没有开出来之前，候选人谁也没有把握，冠上民调第一的封号有可能会叫好不叫座，但选票是掌握在选民手中，谁能够打动选民的心，就能成功领到前进市议会的门票。记者吴淑玲台南采访报道。